好看啊，非常非常欣赏他啊，所以今天就带了这一首他的《阴天》啊，完整版送给大家，谢谢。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恨不过是精神鸦片，还是寂寞的无聊消遣。香烟晕成一团光圈，和他的照片就摆在手边，傻傻两个人，笑得多甜。开始总是分分钟秒秒不可言，谁都以为热情它永不会减，突然轻轻褪去后的那一点点倦。也许像谁说过的贪得无厌，我该应了谁说过的不是见面，总是那几年看清了内心那一面。房间，当所有思绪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情结果是精神鸦片，还是寂寞的无聊相见？房间晕在一滩光圈，和他的照片都摆在手边，若真正明白，真要好几年。究竟是失去或完结篇？感情不就是你情我愿，最后爱恨扯平，两不相欠。感情说穿了，缘挣脱了，女人去捡。男人大可不必百口莫辩，女人实在不需楚楚可怜。总之那些年，你两个。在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恨不过是精神鸦片，还是寂寞的无聊消遣。香烟映成一团光圈，和他的照片就摆在手边，傻傻两个人，笑得多甜，傻傻两个人。笑得多甜。耶，谢谢。啊，今天的热情真的。小松老师，好，欢迎包小松老师。哎，越来越帅哎！啊，是你吧？对啊，我说，我就说我，就是你，就是你。这个我跟那个 Eric 是喝酒的朋友，是吗？不是，讲错了，是好酒的朋友。好酒。我带的这一瓶呢，这个你很熟对不对？啊，对对对。Crystal Allergy， 这个提前要给你庆功。是啊。对，我知道今天现场很多都是你的粉丝。对对对对。啊，而且我看到外面那个门口摆摊那个唱片啊，卖剩没几张啊。是啊。卖得非常好。谢谢大家的支持。这我很开心啊，这个
10多年前呢，就帮孙耀威做过唱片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啊，没想到有啦，也差不多。你是差不多以消失10年嘛？对，在台湾消失10年，十几年前。对，就是因为我们做完那唱片以后，他就消失10年。不过这10年来，这个 Eric 非常的努力，现在又推出他的全新的创作专辑，对，是不是？非常感触，就感慨很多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但是你应该很开心，这个所有的粉丝没有忘记你。对啊，是啊。很感谢你今天来耶。我来很久嘞，没看我脸已经喝到已经被那个这边老板已经灌到我已经不行了。我说我一定要先上台。没有开车吗？啊，没有开车。没有。这个喝酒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。他想把这瓶干掉吗？自己。没有，这瓶是你的，待会要给你好好庆功。所以这很难得啊！这 Eric 这一次能够来到 Brown Sugar 啊，那当然这 Brown Sugar 这个老板呢，跟我们平常都是好朋友，对不对？这一次又是这个环球大力支持，然后在那边办理的，算是一个小型的 live concert。对，很开心。我觉得我们要给这个 Brown Sugar 的老板启明哥在哪里？给他启明哥啊，我们要给他掌声，非常支持我这个场地的建设，这个场地耶，启明哥。启明哥什么都好，对于酒量比较不好。对，而且他生性比较害羞，当有人在欢呼的时候，他就一定躲起来。但是这个启明哥非常好认，你待会看到一个圆圆的，对，戴个帽子的，对，那就是他们老板了。一直唱 Beyond 的歌，是。好，这个今天我只是上来打个招呼啊，不破坏你的气氛。不会，要不要来修一下？不要。你也知道，我现在转行不做歌手了。是，对，我现在是当评审去了，所以我一直在下面帮你打分数啊。不要叮把我盯着就好。而且这些都是你看啊，都是我在。也给一些热烈掌声给我这个乐手。非常好，非常杰出的哈。这个要跟大家打个招呼。我要打什么招呼？又不是我的。大家好，我是郑荣。谢谢。好，吉他手郑荣啊，后面的 keyboard 手。大家好，我是叶林，谢谢。好，叶林。来这边是鼓手。大家好，我是世新。这个鼓手很不得了，这鼓手是他是5岁就开始打鼓了，当时就是一个打鼓神童啊，对不对？现在已经40岁了吧？打了35年。来，这个贝斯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波。帅哥耶，很棒，我觉得。所以现在我们要庆祝一下，对不对？来了可以让我有时间绑鞋带的。可以。我觉得今天那么开心，我那么多的，就是支持我的朋友在这边，所以真的跟大家庆祝一下。对，因为就过2天我要回去香港之后，然后在澳门有个演唱会之后，就要去非洲去做那个探访。哇！跟那个联合国儿童基金会，所以可能有一段时间就不能回来台湾。那9月现在可能还会再回来，所以到时候会告诉大家。但是我们先庆祝一下，谢谢大家支持我的专辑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我帮你拿起你们的酒杯，来。好，我们预祝这 Eric 专辑大卖。1小口就好了，其他我们要喝。好。我们再一次掌声哈，我们欢迎这个 Eric 继续带来好听的歌，谢谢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送给大家这首歌。